人为伤心不死，我
便是让人，哈哈哈哈哈哈！
这孽畜早先拐了我的宝贝下界，又借大圣之力把我的后天丹儿变成了销魂夺魄的邪宝，还化作我模样，假我之名诓来了许多旧仇，一心逞能报复。大豆皮，我早该猜到是你。<笑>恕罪，恕罪。哼，管你一次，我信；管你两次，猪都不信。<笑> 我也不信，谁知这孽畜胆子这么大，我本要亲自收他，不料两位施主先到，不能，你自是福大命大。而他年纪轻轻竟如此了得，这回或许没看错人。莫讲这些不帮衬的话，你那黄眉小儿士族淹死事小。 大师兄的东西若是丢了，再找寻起来就难了。
你那九齿钉耙，且借我用用。 师兄此番下界，倒是去了好久。说人话。这。
回，我又赢了，金蝉子。祸乱人心，道果为因。师兄如此执着输赢，可笑，可悲。若不能赢，还仗什么因果人心？石猴不过自封齐天，那四庆童儿却敢自立宗庙，自封世尊。亏得你佛心坚忍，勇猛无惧，竟抵住了他的引诱。那些个星君魔将、高僧大能，一个个乱了性情，坏了道心，真是因为放不下心中的偶像。你一路迎霜冒雪，可曾嗅到使人痴心破灭的味道？